中欧是两大文明、两大市场、两大力量。中欧开展交往，完全是基于彼此战略利益独立做出的选择。中欧关系不针对、不依附，也不受制于任何第三方。不管形势如何发展，中方始终视欧盟为全面战略伙伴，支持欧洲一体化。我们希望欧洲经历了乌克兰战火的磨难，痛定思痛，真正实现战略自主，长治久安。我们愿同欧方一道，坚持真正的多边主义，坚持相互尊重、合作共赢，克服一切困难和干扰，不断深化中欧全面战略伙伴关系，啊，为这个变乱交织的世界注入更多的稳定性、确定性和正能量。